暴龙了这一个。大货了。哇，8甲鱼啊！可以。哇！好大一只！太小，不要了。可以一只就可以。暴龙了这一个，哦，密密麻麻，哇，都是罗非鱼啊！哇，都是罗非鱼啊！10多斤鱼，每一斤有用啊！鲶鱼，跑了跑了，不要了，跑了跑了。这地方应该一般很少有人来啊。